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金针菇 mushroom， 喜欢我的请订阅、点赞，谢谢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下《植物大战僵尸2》恐龙与奇异森林。砰！看你往哪儿跑，哈哈！我抓到了一头四鸟龙，是不是很了不起？我抓到了一群四鸟龙，我们抓到这么多恐龙，博士一定会奖励我们的。这下有奖金拿啦！我要扣你们奖金，为什么？我们抓了很多恐龙呀，为什么？你们抓了这么多不值钱的四鸟龙，还要我给奖金？可四鸟龙是吃鸟的恐龙，这么稀奇的恐龙肯定能冒出好价钱。你太天真了。虽说四鸟龙前肢的形状非常适合捕猎鸟类，但迄今为止还没有证据显示它们真的捕食过鸟类。它们的食物很可能是蜥蜴等小型爬行动物，甚至是恐龙蛋。这些恐龙根本不值钱。那哪种恐龙值钱？肉食恐龙比植食恐龙值钱，大恐龙比小恐龙值钱，懂了吗？但最值钱的还是那头黄金鳞龙。为了我们将来的美好生活，一定要抓到黄金鳞龙。是。啊，这是什么？纸？我知道是纸。我问的是上面的内容。我们学校组织夏令营，我报名参加了呀。这上面说你们要去奇异森林。是呀，听说那森林大得出奇，里面有很多奇奇怪怪的生物。我不允许你去，太危险了。可我朋友都去，我也要去，我不能让你冒这个险呢。你总跟我说危险，不让我干这个，不让我干那个，无聊死了。不管怎么样，这次我一定要去。你改变主意了？不，我忘拿薯片了。你不想让坚果去夏令营的理由是，我已经写在上面了，还是请你口头说一下吧。坚果从小到大没离开过我，冷了我替他盖被子，热了我替他开空调，饿了我给他做饭吃，病了我喂他吃药。离开我他一定不行的。办夏令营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孩子学会独立，那也不用选奇异森林那么危险的地方吧。我们的夏令营有老师全程陪同，你就放心啦。不行，我放心不了。奇异森林那么危险了，我可不能让孩子去那种地方。我倒觉得比外界危险更可怕的是家长的过度保护。这次是集体活动，坚果不去就会失去和其他孩子建立友情的机会。难道你愿意看到他在今后的学习生涯里没有亲密的朋友，孤零零的吗？东西都给你收拾好了，我帮你背到学校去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能背。你确定？你是把整个家都打包了吧？里面有各种药品、求生工具、净水、食物。我带了这些就够了。我走了，记得待在营地里，哪儿都别去，知道吗？哎呀。
孩子大了留不住，就让他去吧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脑海里全是坚果遇险的画面？不行，我要做些事分散注意力，榨点东西吃。要是坚果自己做饭吃，食物中毒，还是看书吧。他走入丛林，遇到了一只可爱的小动物。可爱的小动物，这动物一点儿也不可爱。我果然还是放心不下。麻烦你跟上前面的校车。你是谁？为什么要跟踪校车？我是学生家长。你是哪个学生的家长？有什么证据证明？我不坐你的车了，车门怎么打不开？你是谁？为什么要跟踪校车？你是哪个学生的家长？有什么证据证明？不说清楚就别想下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